像胶原蛋白系列可以送给我啊之类的啊，送给女朋友啊家人啊都 OK OK。好，那说到这，在秀贤的粉丝当中有很多年轻的朋友，现在都是第一头皮肤哈，这个对于颈椎啊眼睛都很不好，所以你会推荐这些你的年轻粉丝们可以使用一些什么样的产品呢？네어예요즘에핸드폰예정말 예, 예시간을많이뺏기기도하는것같은데요어글쎄뭐랄까요아무래도예건강해야핸드폰도볼수있지않겠습니까因为最近很多人都经常用智能手机，这对身体不好嘛，所以我们尽量少用这个智能手机，保持我们的健康，还能继续用智能手机吧。少用手机，保护颈椎。同时，如果眼睛不好，也可以使用自然吃饱的叶黄素，也可以保护眼睛哈。OK， 那今天呢，其实我觉得秀贤守护我们的健康，其实对于他来说，所有的粉丝。